这是海岸之声广播电台1506.25千赫，听众朋友大家晚安。您即马所收听的是真无聊时间，我是陈导叔。下暗咱要来小解已经有80几档的一首真好听的台湾民谣《月夜愁》。月夜愁的曲调来自平埔族的歌谣，本也是马台医生伫20世纪初采集谱写出来圣诗那阿密。1933年，由台湾音乐之父郑武贤定心来甲编辑，小听望批示了后，交予林时好公开演唱，发落唱片。不过，现在时已经出袂着林时好伊唱的，咱即阵伫曲盘听到的是1930年代台语歌坛上唱的纯纯走唱的版本。听众朋友，咱即马就来听由着一更平化造姚辉煌下弦仔所唱的《月夜愁》。山路，风吹微微，等待的人若袂来，心内真可意，想袂出怨叹过秋山爱听月光所照的香影，加添阮伤悲心头酸目在边无了话。甘心注定无缘分，所爱的伊予阮红袂离，梦中来三更断肠是唱袂尽，忧愁袂听众朋友，恁敢知影？台湾伫20统治买开的国民化运动，强制推行新台湾音乐，规定台湾曲调一定要用日语歌词才会当演唱。
我野树是在描写失恋的人的心情，配合哀愁的旋律，受到最多人的欢迎。就安尼，伫迄当阵，我野树和日本军阀摕去做提升军心士气，鼓励台湾人投入战争的军歌。虽望已经经过80多天，我野树到即阵也都是真侪人真喜意听的台湾民谣哦。听众朋友，下暗的节目就到这结束。祝您有一个水水的台语梦哦！